这个，你这次回来待多久？看情况吧。啊，下是下情啊，连我丢卡民主哦，冇你接受落地啦，你知影无？ 照顾爸和姐姐一家，出卖自己是没人看得起。你赚不赚谁的钱，可以看自己心情。 我活到现在，从来没有跟男人接吻过。你要开始为自己着想了，好不好？你自己幸福，就可以让别人幸福呀。我觉得你是一个非常被值得被爱的人。